持续来关注台风轩岚诺的最新动态了。目前已经进入到台风影响台湾天气最剧烈的时候，就是今明2天。那么由于导引气流微弱，台风目前在台湾的东南方海面是呈现一个滞留打转，预计明天才会加速开始北转。那么气象局将在稍后8点半左右就会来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而目前存在的变数是呢，会不会发布路警，就要看台风北转的路径是否会偏移。假使再往西偏，或者是暴风圈持续扩大的话，那么也不排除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台风看来是不会直接的侵袭台湾，但是它的外围环流水汽就足以带来威力不小的强风、豪雨以及大浪。提醒今天北部是要慎防豪雨，在西半部地区则是要留意强阵风。海边活动今天更是都不要从事，因为非常的危险。那么降雨趋势来看到了，台风外围环流带进了北风吹下来，因此在北部、东北部风雨是逐渐的增强当中，今天是整天持续性的都有雨势，特别是在北部的山区是有机会达到局部大豪雨等级，山区出入都一定要慎防坍方落石的情况。那么在中南部还有其他地方呢，则是因为云量也开始增加，有了一些间歇性的阵雨。而温度方面，各地也开始降温，在苗栗以北因为降雨，感受是比较湿凉的，高温只有29度左右，其他地区是30到33度，感受上也不太闷热。好，再来留意一下，气象局是针对了双北地区、桃园市、新竹县还有宜兰县，目前是发布了黄色等级的大雨特报。今天一整天外出都要留意雨势。走势来说呢，今天台风刚才说到呈现滞留打转，也因此是拉长了北部的降雨时间。那么其他的地区今天还是以局部短暂阵雨为主了。预计明天开始，台风就会加速的北转北上。那么北部持续是要慎防豪雨，在西半部地区、宜花、外海沿外岛地区呢，则是要持续的留意强阵风的情况。还有明天在中部的山区降雨可能也开始明显了一些。而到了星期天，台风开始远离，但是星期天的上半天都还是有雨势了，要到下半天才明显的趋缓。不过台风的离去也引进了西南气流，使得中南部有阵雨的情况，而且沿海地区的风浪都还是强劲的，因此星期天虽然是假日，海边的活动还是先缓缓比较安全。好，小叮咛，风雨增强当中，外出要留意，还有各地温度下滑，尤其北部感受偏向湿凉。来看各地更详尽的温度预测了。我是刘佳，我喜欢与您分享地球大小事、最新时事、国际脉动、财经动态，还有气象资讯，最接地气的新闻台，让你重要消息不漏接，聊天的话题也不脱钩。当然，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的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